击沉，直接秒。一下两下，击沉，叉，直接秒。一下两下，三下，加速。来啊，李白！一下两下三下开大，二人解释，闪现跟上。夸抓 Q， 先来个铁剑，然后再来个第一件出末世可以出这个金刚断刀，攻速加生命，对，然后再出那个 CD 血，21秒卡跳，一下两下三下，他应该不会出来的，清兵吧。开始撤退，直接双回血，走了。这谁呀？我真不想管他了。开始撤退，击沉，请求集合，走了。开始撤退。收到。赶紧清完兵线吃个野怪，他反雷，他恶心了一下那个李白，然后给队友争取了一波时间，诸葛亮去偷了个红，嘿嘿，那也还行吧。扬帆起航，像这一波咱们就可以抢线啊！李白拿了蓝，肯定不会在这里了，咱们直接过线就好。跳 A 二技能，上来就揍他一顿，然后来个 CD 血，兄弟们 ，CD 血很重要啊！舍弃名字的家伙，都挂掉没两下。你记住啊，曹操这个英雄，你一定要记住，能多发育就尽量多发育，不要老想着跟别人一直干去支援，一直干也没用，不一定能赢。哎，请求集合。哎呀，技能已经好了。你上来。对面的水手，右手心，他来抓人。先把李白叫过来揍我，开玩笑，你能揍得到我？我超猥琐的兄弟，我没装备，我是不会让你有机会的，你想都不要想。嘚嘚嘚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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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带引一百穿，砍他两下啊！我的，抱歉了。弱化留着就一直不舍得用啊，这小子。啊，貂蝉。啊，击沉，直接秒，瞬间爆炸。还是那句话，白事精看多发育，多吃野怪啊！一个野怪60块，10个野怪6000块，直接起飞。来个末世啊，兄弟，来个末世，别出荆棘护手，荆棘护手没用。清完兵线我就走，头都不带回的。来个末世，直接跟他打输出装。貂蝉这英雄要打输出装。给他击沉。我的。队友要被反野了吗？看一下，好像不会。开大，叉，拉开距离，等他跳回血。跳 A 单杀，不要想对海带有想法，海带不打你是因为海带要发育。如果你要上来一战的话，那海带不愿意，也不介意奉陪你战斗一波，兄弟，直接给你秒掉，瞬间爆炸。舍弃名字的家伙跟挂掉没两样，貂蝉啊，没东西吃了，走了，兄弟们，去上路，上，发起进攻，发起进攻，
冲结束，开打，闪现 EA 直接秒，啪！哈哈哈哈！你撞上了海带，哥们儿，海带船长，美味的河蟹，击沉，结束动作一刀，你来，回血，快跑！撤退！我的，呀哈，没血了，回血，跳 A 回血，2A 回血，回血，二技能再回一下，回血大王，跳回血，回血，二技能回血怪，哥们儿，去吃个血包吧。血包一吃，回头反打，二技能减速，刮一下。来，你敢跳吗？跳！击沉，1A，放你一马，关大，25秒一个大，想开就开，想关就关，关了 CD 返还，就这么牛逼。见你一次打你一次，貂蝉。等一下，想去支援啊！发起进攻！他想去支援，我就跟着他去，打死他。发起进攻，结束。想吃龙兵吗？击沉。龙兵没了吧？一个兵200块，兄弟，200块没了，难不难受？用宝藏来洗刷刷我的船板。这小子。你怎么那么怂啊？你那么怂，你玩什么貂蝉啊？啊！我就这么欺负你，在你塔前跳舞了，你这你都满 CD 了，你不上来跳一下吗？你不觉得应该跳一下吗？撤退。哦，那我把你塔拆了吧，开打！超快，拆塔跟玩儿一样，兄弟。再来个苍穹不？来个苍穹吧。苍穹出了换鞋子好了。CD 血就先用着吧，反正貂蝉也打不过咱。来继续压他，不用着急说一直去跟团啊，差不多兵线压完，他们打起来再上。咱们不要第一时间冲上去，我们是收割型。我们现在是一个站边、刺边，而不是一个肉边啊！发进攻，发起进攻，我来了，1下2下，击沉。哟，虞姬嘛，这不是减速，1下2下开打。喷我有什么用？回血。哎呀，这虞姬还挺厉害啊，兄弟。啊，虞姬有点小克我，兄弟有点小克。可以让你活下来了，老虞。开始撤退。还是得装备，得等那个冰心。再说一次，不能着急先上，不如先打张飞啊，打张飞可能会好一点。那就给他一次吧。舍弃名字的家伙！其实我感觉这一套装备，它前期的输出能力还是很强的。发起进攻！有没有人过来帮我开一个团？击沉，直接秒！哈哈哈！你干嘛？你看什么？看什么？看什么？回血！看什么？看什么看？虞姬死了你还看？不让看，看一眼就得死。我说的，开玩笑，狠狠的。鞋子来个什么鞋子呢？张飞、虞姬、小乔，小控制挺多的，抵抗鞋来一个。你看什么？看。生灭之火，直接砍死他！看，宝藏来洗刷刷我的船板，用宝藏来洗刷刷我的传单，兄弟啊！对啊，不保护一下后羿吗？死吧！打前排就行。打前排就行啊！不用着急冲了，兄弟们，
着急冲会死。他们这把虞姬有点小肥了，危险系数有点小高。不是他。把蓝给摸一个掉。虞姬如果没辅助的话，咱们随便打他。他如果有辅助，咱们就不太好搞。对面打野连反击的机会都没有。清波线我就走，我走，我走。奥车出击。打完兵线我就来，来，开干，兄弟！基层的男人。收到。我有炮，龙被他们开掉了，他们的意识真好啊，太谨慎了，兄弟。要来抱团了呀，我们辅助不来呀。对面虞姬居然还知道做破晓，本领导还以为他要做大叔呢。来这里拿龙，兄弟，拿龙，听我的，听我指挥，我可以开大龙的。秒解，跳，扣啊！点他，快拿龙！基层，叉，结束，跳跃，骗大，基层，结束。别冲啊，兄弟，别冲，开大，基层。直接免，快走，兄弟，来不及，打不了，走，只能给他卖了，没大了。那小子太呆了，那个辅助太愚蠢了，兄弟们，太无脑了。大海贼时代降临，大海贼时代蹲草了，兄弟。请求集合。溜扯，没打，没闪。等下一波大招，咱们大招 CD 快啊，出冰心的。嘿，嚯！真机在干嘛？兄弟，你在干嘛？大招已经好了。啦哩。不用着急往后排冲啊，兄弟们，只要打前排就好。正常的对线打前排，打前排很快的。这套装备打前排很快，把前排打完了以后再闪现打后排就好了，2刀就砍死了。也没闪啊，还在这里晃。对面已经飞机高成型了，小心他上来跳伞，走，开张牛，快跑，刮2下，快跑，稍微刮2下，赶紧走。基层兄弟，基层啦！哟，还回去1下、2下、3下。我有大招哎！我有大招啊，兄弟，我有大招啊！1下、2下，回血，溜扯一波，打前排啊！谁上来打谁，开大！差1下、2下。基层怎么样？推打快不快？哎，没人呢。哎，推打喽！谁来打谁，兄弟们，就打前排。没有前排打防御塔一样的，防御塔也是很快就刮掉了。区怪，兄弟，区怪。再带波线，出个破魔刀吧。海盗也是充满团队精神的。好想要一个红 buff， 家里野区可以吃一下陈哥多发育，陈哥多搞点钱，然后站在后面偷偷摸摸的射他们就好了。请求集合。这个龙可以先开啊，开大打吧，打快点。拿下暴君，对面打野估计已经慌了。进攻敌方15秒一个大哎，兄弟，什么概念？15秒一个大可是非常的变异的，兄弟。我没大，不着急。基层，哎呦我操，李白。不过也一样，我们去后排把后排切了，就剩个李白了，他们也翻不起什么风浪。后羿原地站撸都可以把李白 A 死的。这个后羿已经有装备，别出去。哦。
直接原地 A 他就死了。砰！元气弹，没兵线了。原地，你李白上来你别怕，大哥，你越怕那李白直接 A 出被动你就死了。他 1A 上来的时候，你原地一个键把他定在那儿，他的1A 他要打4下，他的一技能上来 A 你一下，你就一个键扔过去，他就已经定住了，他就用不出第二个 1A， 他也不可能用2技能。如果晕住他，他就得原地站在那里，让你射个1秒，他就死了，0.5秒他就得死，不需要1秒啊，死得很快的。要学会怎么样去打突进。也是充满团队精神的。打李白是这么打，同理打蓝也是这么打，蓝是1-3起手的，进来就直接射大，射完大以后直接 A 死他，还可以出一个小不响，那就更好打。对，保命装有一件没事的。后羿这种呆射，这种类型的呆射都是要有说法的。挂掉没两样。开始撤退。对，不能怕他，怕他就 A 死。开始撤退。他追着你 A 出大招，然后你就死了，跑不了。嘿，水手，美味的和谐。对面的水手，美味的核心。来，谁呀？被抓了！我靠！开上球，击沉，直接秒。1下2下，击沉，叉，直接秒。1下2下3下，加速。来呀，李白！1下2下3下开大，2技能结束，闪现跟上。夸抓 Q， 谁能拦我呢？有何人能与我一战？何处望神州？满眼风光北固楼，击沉。来打我！来，李白，秒解，直接秒。怎么敢的呀你？我是谁？我是曹操啊！你李白算什么牛魔啊，兄弟！一刀，兄弟，直接给你抬走。这李白怎么敢过来跟曹操单挑的？我是理解不了啊。主要是这差别太大了，兄弟，数值有点不是一个档次的数值。我好有钱啊！我的鞋子要不要换啊？鞋子也换了吧，换个血魔换复活换名刀，如何呢？哦，是吧？这多稳健啊！对面的水手2件保命装，2件输出装。请求集合。我一个击沉吓死你啊！咬得好。他们不出来哟，没人敢出来了，胆子太小了。不过没事，我来开。击沉！血魔苍穹一开，原地一转，复活甲一买，直接砍，别怕，砍他们，谁都别怕，直接干，兄弟，就这么牛逼！复活甲换名刀，一波，牛逼不？血魔苍穹1、2就站那，谁打我就换复活，站着呢。复活死了起来，名刀，在这。身为著名鬼故事的男主角，值得一座金像奖。主播能赢吗？能赢，能不能 MVP？能不能顶级？能啊，金牌一样的，轻松获胜。2颗星，我这把输出可高了，我跟你说，我打了24的输出，27的扛伤，能扛能打，拉满了。